哦，那这个是摩托车的音效喇叭，那就是这个是主机盒子，那这边就是接到摩托车的电瓶，就是电源，正负红色是正，黑色是负，然后电源是12伏，就是 DC 12V。好，那我现在就是直接接到变压器，然后固定接12伏，已经接上去了。这个线，我这边有这个接头，你如果不要就直接因为我要接变压器嘛，所以我把它接上去。那你就是不用，你就是可以直接剪掉。那到最后你的红色是直接固定接在正极，摩托车那个电瓶的正极，黑色接负，不能接反，接反会烧掉。这边是插喇叭，这颗喇叭。那这个就是我现在因为没有摩托车的按键，摩托车那个喇叭的按键，那我现在就是随便找一个按键做。那你这个就是可以找自己喜欢的按键，然后这个2条线剪掉，剪掉，然后接你的按键。一般的我们电子材料行买得到的那个无段开关就可以，按键开关就可以接。那等一下这样按就可以播放。那我会用这个分贝器测量分贝那个音量大小。那这个就是像你讲的，你就是要电源一定要接上去。那这个就是按一下就播放一次。我放开它还是播嘛？一定是播完。那你看这个音量，100多，就是100出头。然后这个铁片就是它就是喇叭附的，那它就是锁在这个喇叭底下，有4个孔就锁4颗螺丝，4颗螺丝锁在这边。那摩托车你自己再去钻孔，然后锁在就是它没有附这个大的螺丝那你可能就是买1颗螺丝，把它锁在摩托车上，看你是要锁在哪边固定，就固定这个喇叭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